镜子的时候，就是边边都会凸起，走过照看到镜子就觉得自己很难看。如果以后走过是平的就好了。其实我觉得时间过很快，虽然每一天回家要面对就是要复健这件事情，就有时候很累啦。下一秒的时候就想到，我一定要今天做，不然我怕又会就是变回来之类的，然后就会有点动力。因为我第一次来戳城的时候，也是有很多的女孩子在等，所以我就想，台湾很多的有这个病的人都会去这里看。你要坚持一直去做才会有进步。以前真的很乱，因为我会去看我的那个册，然后就会贴以前的照片。以前真的是角度很可怕，我不要再回去以前的。在还年轻的时候治疗的话，可能以后你的侧弯角度不会这么大，甚至可以回归成正常人的样子。我觉得，你知道自己是就是比中重度的脊椎侧弯的话，其实有时候会有一点负面，然后会有点悲观。其实不要太害怕啦，就是每个人都有要面对的东西，只要就是我们知道问题在哪里，然后积极做治疗。没有想到是会有一间诊所是专门去治疗这一种病。如果是身边有人都有这个病的话，我会跟他们说，你可以去看看。已经比我刚来的时候好很多了，而且不太被别人看出来，然后我自己也觉得接近一般人的那种感觉了。呼吸的那个比较好，我觉得酸痛减少蛮多的。最大的就是我觉得穿衣服什么的那个体态改变很多。这个过程其实是需要点毅力，然后越年轻做越有动力啊，然后越恢复的会越好这样子。然后加油。